今天呢，教大家画一束海棠花。这个海棠花在刻画的时候啊，可以从前方先加上一块小山石，作为一个前景去给它处理一下。然后呢，开始刻画出它这个枝干。枝干在画的时候注意侧锋行笔，而且要有粗细的变化，墨色上也要给它区分开。花青调藤黄来刻画出它整个的一个叶片来。叶片在画的时候也是侧锋行笔，注意浓淡的一个变化。海棠花啊，离着整个的枝干是有点距离的，所以说这个特征一定要给它掌握好哟。